有网友他们就会说，哎，那个钢管怎么那么强大，那么重的人都能撑起来，然后很多人就会取笑说，啊，你们不要辣眼睛啊什么之类的。我是大概在2019年年末开始接触钢管舞的，觉得自己体型都比别人大，所以就想说，哎，会不会有人会很在乎来就是看我长什么样子，或者是我能不能真的是把自己撑上那根钢管，所以就穿了个 T 恤然后短裤来学习。久而久之我发现，哎，短裤其实会让有些舞步很尴尬，因为我们需要皮肤的接触才能就是维持在那钢管上面，所以今天从短裤变成紧身裤，然后连上衣就变得没有袖子这样子。当然不是每个大尺码的女孩子都会很艰难的学习，也要看你本身自己的那个肌肉量啊，或者是你本身的力量，就我们其实是在举自己的体重，所以就要看你自己本身有多少力。以我的经验来说的话，很多技巧其实我是比别人还长，需要更长的时间来学习。好像学习如何倒立，我其实用了大概一年的时间来练，手臂才有力气。我有在抖音上面发视频之类的，然后就会有网友他们就会说，哎，那个钢管怎么那么强大，那么重的人都能撑起来，然后很多人就会取笑说，啊，你们不要辣眼睛啊什么之类的。一开始其实我还挺顾虑的，就是想说我只是在发一个我自己喜欢做的事情的视频，为什么不认识的人要来参与或者是来批评我之类的。久而久之就慢慢的放开了，我想说，哎，反正我不认识你啦，没关系，我不需要在意那么多，只要我身边的朋友都认为，哎，我自己做的是棒的，然后心态就慢慢开始转变。久而久之那些谩骂跟那些不好的评语都被我推开了。在我学习的过程中，我发现，哎，越来越多大码的女孩子开始学习钢管舞。有些女孩子她们也会在我的那个 Instagram 上面留言说，哎，看到我的视频觉得很激励，然后她们也想试一试。1 2 3 4 5 6 7 8 2 2 3 4。近几年呢，越来越多不同身形的女孩子来参加钢管舞，尤其是我觉得应该是近四五年之内，其实我觉得不用担心太多，因为钢管舞呢是一种艺术，它也是一个运动，这种艺术和运动是给所有人来尝试的，每个人都可以从当中得到健身的好处，都可以得到比如说美的享受，而且还可以增加自信。身为一个大码女生，其实一部分也是因为小时候有被欺负啦，所以就变得很不自信，然后其实也不喜欢看到自己穿衣服样子。接触钢管舞之后，我就会慢慢学习如何不在乎别人的眼光。我觉得自己是自己的主人，不管别人怎么看你，只要你自己喜欢你自己的样子是最重要的。